一名年约60岁男子与小琉球玻璃船搭乘处因不明原因昏倒。小琉球执行人员见状后立即上前协助，发现该男子已无意识及心跳，情况相当危急。本署同仁即刻实施 CPR 心肺复苏术急救，在持续施救后恢复呼吸心跳，成功救回男子。现场同仁安抚男子情绪，并等待救护车，由消防队救护人员评估后，需立即前往卫生所实施进一步检查，后续由卫生所视情况后送台湾医院救助。海巡署南部分署第5安巡队表示，民众如于港区或岸际发生危急状况，请拨打海巡118服务专线，海巡署将竭诚为您提供所需之服务。